一旦仓储管理没有去做好的话，那任何企业都会出现存货过多的问题，或者是整个进出货数量时效不准确的问题。在一个公司的存货管理里头呢，就会有正常良品存货、不良品存货跟呆滞品的存货。所以当一个公司让我们的不良品跟呆滞品过高的话，经营分析领域里面告诉我们的流动比率大于等于二比较好，我们就要开始去思考，当一个企业在做交易的时候，很自然的它绝对会是一个接受订单、安排出货，还可能会接受到客户的一些退换货的问题。去全球化时代的来临，一个公司的营运绩效要倍增，那绝对是要建立在有非常明确的目标、有良好的管理制度，以及要去做到很好的一个检视跟管控。所以这些情况通通都是我们应该要有的认知跟了解。所以呢，我们这个系列的课程就是要跟各位来谈这些，希望能够带给大家非常非常多的帮助跟在经营管理上头的参考。谢谢大家。